好，大家早。10月4号啊，10月4号，10月份开始的第一个星期一啊。那欢迎大家来到凯子奇1个月养成计划。我们先讲一下啊，在上周五的时候，你看哦，整个国际金融市场，它出现的变化是。雅股是跌的，然后呢，欧股也是跌的。可是，在欧股跌的这个时间点，在美股的部分，它的期货其实它已经开始怎么样？它已经开始止跌，而且开始涨了哦。那台指期在下午盘，在上周五的下午盘。开盘的时候下来之后，就很快的就开始做拉升了，对不对？哦，这个都看见了哦。那欢迎就是替这些就是有在跟我互动的，在 Line 上面跟我互动这些投资朋友们，你只要有问我的，我都有跟你讲哦。那 O 不 OK？你们自己很清楚嘛，哦，你们自己很清楚，该空的就空，该多的就多，对吧？心中没有那个假想的。认定是多或者是空，那个没有必要哦。你认为是多，它就一定是多吗？你认为空，它就一定是空吗？市场不是我们决定的，但是我们是从分析理路当中，我们去抓关键位置，站在关键位置之上就是多，站在关键位置之下就是空，这不就是把它变得很简单吗？哦，不用为了那个执念去困扰自己，因为那个执念，如果说对你来讲是你靠那个执念可以赚钱，那就也 OK 嘛。重点是那个执念往往都是怎么样，都是造成我们严重的亏损，或者是该赚的没赚到。好，那我们先讲一下哦，现在的情况是这样。好，现在的情况下，这张图是上周五早上7点多啊，我就画出来，然后丢在我们的 TG 群里面，对吧？好，然后呢？紧接着8点钟，台子期一个月养成计划，我们就开始讲解这张图了嘛？哦，那最重要是什么？16770，这个是上周五的多空关键位嘛？再讲一次，16770当日的多空关键位，站在多空关键位之上，多跌破多空关键位，空，很清楚嘛？哦，很清楚。好，那当天的图、当天的视频讲的内容，只适用在当天哦，隔一天就是一个新的开始，对吧？好，这个都没有错哦。16770如果跌破下方16704，如果再破，那就是怎么样？第一个下降通道，第一个下降通道再破就是怎样？直接下去吧。这个都说得很清楚哦。好，没有问题。然后我们来看看16770是哪个位置？16770基本上大概就是在这个位置上，这里是不是破？好，我们直接看了哈，直接看这一根。各位，这一根是怎么破的？这一根是怎么破的？长黑破，有看见吗？哦，这大概就差不多16770的位置了。哦，这里是长黑破。哦，那16770是什么？上周五的多空关键位有没有？没有错哈。要不要打空？要嘛。你如果打空，你可以赚到怎么样？你可以赚到下方这一段嘛。哦，这个都没有问题嘛。哦，这都没有问题，都赚得到哦。哦，都赚得到哦。哦，好，甚至。这一根 K 棒，看清楚，这一根 K 棒怎么样？直接再破下方的什么？这个下降通道的下轨嘛，有没有？可不可以加空？可以加空。你有问我的，我是不是这样跟你讲的？没有错哦，没有错哦。好，甚至哦，你看哦，其实投资朋友现在有很多，他已经开始有 feel 了哦。什么 feel 呢？这个下降压力线17264到16966，这个下降压力线，它已经先把它画出来，而且呢，两个高点对应下方的低点，它已经画出了这个下降通道哦。然后它跟我讲说，来到这个位置上了，哦，来到这个位置上，嘿，那请各位跟我讲哦，来到这个位置上哦，先出一趟 O 不 OK？OK 啦。哦，绝对 OK 的啦，哦，这个没有什么大问题啦，哦，那这个位置上出了之后，有没有再往下跌啊？哦，有没有再往下跌？哎，这个是有的啊，
哦，这个是有发生的哈、哦。那这个可不可以再下去空啊、哦？其实可以啦，哦，其实可以啦，只不过是说再下来哈、哦，来到16340，它就开始怎么样，就又打回，又站回这个上升这个下降通道了嘛，对不对？那来到这个下降通道之后，好、哦，来到这个下降通道之后呢，它还有一个怎么样？它就开始在这个部分，它有出现一个反弹，然后来到多少16595嘛，然后之后再测了一次16415之后，整个夜盘就开始往上做攻击的嘛，因为这个低点就没有再破16340哦。好，那就是这一段的问题。这一段哦，其实你在下午盘到夜盘，你有问我的，我都跟你讲了哦。那好。这个图是今天哦，好、哦，那今天呢，我们应该要怎么抓多空关键位？各位，你先去看哦，你先去看，我们先来厘清一下那个情境啊，哈、哦，我们先来厘清一下这个情境，来，各位去注意看哦，现在这个位置上是说，在这里先跌破，对吧？哦，先跌破，然后之后反弹站回，然后之后再出现的这个低点。然后呢，怎么样快速做拉升上来之后，然后它是守在这个位置上，出现这个高点之后呢，再下来测了一次什么？测了一次这个下降通道的下轨，对吧？然后开始做拉升，来到什么？来到这个位置哈、哦，这个位置是什么位置？这个位置就是第一个下降比较大的这个区间的下降通道，这个区间是从什么时间？9月13号到目前为止了哈、哦，那它走出来的一个怎么样？哦。这一个大的下降通道的下轨的位置，大家不要忘记喽哦！你真正要讲起来，这个位置上，如果你把它看成坡的话，你可以把它看成是说，它从这里是怎样？它从这里是跌破之后站回这个位置哦，好、哦，来到这个位置上哦。那你要这么看的时候，你看的是这一个下降通道哦，哦。你看的是这一个下降通道，懂我讲的意思吗？哦，它是跌破之后反弹来到这里，就是在测这个地方有没有反压了嘛？哦，那这里基本上来讲肯定会出反压啦，哦，肯定会出反压啊，哦。那这个反压告诉你的意思是什么？今天在这个位置上，哦，在这个位置上其实就是这个下降通道的下轨，哦，就是今天的多空殊死战的位置。谁抢到这个位置啊？那谁短线上就会偏向那一方。但是这个地方你要特别去看的一个重点是说，对于多方而言，一，他要站回；二，他立刻面临到的是什么？第二，这个地方它也出现了一个短期间，它出现了一个什么下降的一个通道的一个发展了嘛？这个也已经形成了哈。那所以说，它就算是多方站稳了，它还要再能够往上去突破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是什么？16760。哦，16760。那这个16760就是上周五的多空关键位，知道我说的哈、哦。那这里如果没有办法突破，后面的走势就可以开始变得很复杂。它后面的走势就可以变成是说没有突破，但是呢，它也不跌破怎么样？这个大的下降通道的下轨，然后呢，它可以在这个区间里面，然后最后再想办法往上做突破也可以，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它不能够再跌破这个下降通道的下轨，它如果再跌破，对不起，那就是怎么样？哦，那就是往这一个下降，第二个就是比较短的这个下降通道，但这个下降通道相对它比较陡，往下的斜率相对是比较陡，它就会往下去发展。好，那如果去往下去发展的时候，这当中就会遇到这个16151515164151515哈这两个位置的短线的支撑，如果撑不住，那这个就在下。其实现在真正讲起来，其实是对空对多方比较不利。哦，那。对于多方不利，然后多方又要很费力的往上去涨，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它又要面临到什么？又要面临到外资的卖压。哦，那外资的卖压为什么会在这个时间点出现？其实很简单，我觉得说现在你把整个国际金融市场，你把它分成供需两方，
需求这一方当然就是讲美国、欧美相关这一个部分，那供给这一个部分当然就是讲的亚洲，那主要就是以中国为主，而这个时间点又牵扯到美中在供需之间这两个全球最大的两个经济体，目前又在做什么？又在做贸易战争，对吧？然后呢，美国想办法怎么样？想办法对制造端施加什么？施加原物料通涨的这个成本的压力啊。对于制造端来讲，这些通通都是制造端的成本。然后呢，现在中国的部分，他又开始怎么样？他又开始想办法把这个多出来的这些成本转嫁，变成什么样？转回去给终端的消费。所以这个一来一往之间，现在整个国际整个金融市场，就是在这个一来一往之间，就是出现了很多很不明确的。而这个时间点，美国接着又要来的是什么？又要来的是说，哎，要你三星，要你台积电交相关的这个资料，对吧？交相关的这些运营方面的一些机密资料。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的有点扯哈，但是现在就是美国这一端，他就是想办法，他要塑造变成是说，你要拥有我的消费市场，哦，你要拥抱我的消费市场，那你就必须要配合我，因为我在跟中国打贸易战，对吧？哦，那中国其实也很厉害，我说实在话，中国真的也很厉害，这一点哦，台湾真的做不到了，哦，台湾有本事就是拉闸限电吗？做不到了，不可能的事情啦，对吧？只能够一直怎么样隐忍着，即使是我增加了那个营收，但是侵蚀了我的那个获利，对吧？因为成本负担增加了，然后呢，还是想办法怎么样，就是一直要去运转，对吧？啊，可是中国很自然，它就是怎么样，直接拉闸。好，我就限电，我就不做了。好，那就用这种方式变成是。消极的去抵抗这个部分，哦，那因为多做少赚嘛，甚至还要赔嘛，那还不如不做嘛，对吧？哦，反正我就是把我自己内需市场做好，我基本上也不会吃亏嘛。中国其实想的是这样，哦，那当然现在就是媒体很发达，然后有很多不同的版本的讲法，哦，我个人在看啊，其实哦，中国怎么有可能会遇到所谓的电力不足或者是资源短缺，哦，这个问题其实真的不存在啦。如果你真的要讲存在的话，可能就是在农业科技的这个部分，哦，就是粮食的部分，可能现阶段就是它虽然说有一些科技农业，但是这个部分毕竟是人口大国了，哦，那这个部分就是这么多张嘴要吃饭，可能它在这个部分真的就是比较吃重，哦，那其他的你说它会有什么很大的问题？其实不会啦，哦，真的不会。但是我们从这当中，我们可以感觉得出来，哦，美国现在在想办法是怎么样制造很好的经济数据，它要去推升那个通胀，而事实上，它在推升这个通胀的过程当中，又能够打压对手，对吧？哦，所以说现阶段后面美国紧接着而来的一定就是怎么样 taper，哦，就是减少购债。好，大家要清楚这个减少购债的意思，就是说我原来每个月1200亿，好，哦，然后我可能变成1000亿。然后800亿，哦，然后600亿、400亿，然后一直递减，对吧？但是这个还是在印钞，哦，这个阶段还是在印钞，哦，在 Taper 的这个阶段，基本上都还是在实施那个印钞，只不过是说印钞之后投放到市场的这个资金，哦，这个金流，哦，相对就开始缩减、缩减、缩减，哦，是这个意思，哦。但是呢，现在整个美国在这个公债殖利率的部分是已经拉升上去。好，那殖利率拉升上去的意思是什么？基本上其实美国就在做一件事情啊，你们这些拥抱我消费市场的这些制造业的国家，你们要来怎么样买美债？殖利率上升表示什么？债券的价格下跌嘛。哦，那你们现在趁着债券价格下跌的时候，你们要来美债啊，要来买美债，懂我讲的意思吧？哦，否则的话，你说你美债上涨，我又赚不到你的价差，然后后面殖利率万一上不去，我不是失了富人，赔了富人又折兵，对吧？哦，所以说美国一直在制造这样的环境。哦，那
那现在就是混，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那我认为说现阶段如果说你真的在看股票市场，我真的会觉得你要去看的是什么，你要去看的就是说现在还有什么是真的在涨的。航运运价已经开始回了嘛，对吧、哦、那后面到底会不会上去，这个在上周五货柜三雄已经打跌停了、哦、今天就是一个机会，今天就是要看它会不会动、哦、今天如果美股上周五已经止跌反弹了，对吧？今天如果说航运三雄，这个货柜三雄居然是没有往上再往下走，你认为后面应该会怎么样？可是你去看美股的发展，你会发现到说原油类股在涨，航空类股在涨，一些基本消费百货相关类股在涨，这个部分反而它没有牵涉到美中贸易战的一些相关问题，知道我说的意思吧？反而这个时候相对筹码在这些类股当中又比较安定、哦、所以看你是要做股票还是要做指数，其实它都有路可以走，只不过是说你要把它梳理清楚，你梳理清楚之后这些就都不是问题了，这样好吗？好，那这个部分、哦、我们就先讲完、哦、那今天最重要的是什么？今天最重要就是看这个部分16595、哦、16595看清楚 哦，这个是反弹上来之后打到第一个下降通道，这个大的下降通道的这个下轨的位置，所以说今天如果多方够强，16595就给我守稳、哦、守稳之后就开始怎么样往上去挑战166、哦、这个位置16668、哦、16668能够往上站上去，那就是16760这个位置突破嘛，因为这个位置如果突破那就很简单，往上就发展这个通道一倍的空间嘛、哦、那就一定是要往上去看16966这个位置，那如果没有呢、哦、如果没有呢，对不起你要注意 哦，多空关键位如果破16515破、哦、那我会跟你讲、哦、它就是要往下去做回撤嘛、哦、那往下回撤16340之后上来的点就是16415，这个点是不是能够变成这一波下跌多方就是空转多的那个多方趋势确认点 ，OK， 今天就是重点。好、哦，今天这个点如果守不住，哦，那就下来16340，如果再破，哦，那这个就不一样了哦。所以你不要因为说美股上周五涨，然后你就认定今天一定是涨或者是怎么样，你心中有这个想法也无所谓。但是呢，我们的重点是什么？已经告诉你今天的多空关键位以及下方的关键支撑、哦、你一定要记住、哦、它如果是不幸发生这种走势的时候，你也知道第一时间危险你要跳开 哦，你不要傻乎乎的还在一直做多啊，美股多所以我一定只能做多，千万不可以，这样好吗？ 好，今天的重点就在这边，那跟各位讲清楚了、哦、那欢迎各位、哦、不管你是在股票好，不管你是在做台指期的操作，这当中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哦、这当中只要你有什么问题，我很欢迎你、哦、我很欢迎你在这个、哦、加入我们的 TG 群、哦、我们的 TG 群早上我们可以针对股票市场，我们也针对台指期市场、哦、我们都会给到关键的、这些资讯、哦、然后针对整个国际金融情势我们也会做进一步的分析，那这当中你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我欢迎你加入这个 Line Aid， 然后你可以在 Line Aid 当中做提问好吗？好，这个都没有问题。好，那这个呢已经截止了、哦、就很可惜了，我也 期望说这个可以继续推了、哦、但是截止了就是截止了、哦、那我也认为说我应该后面 我不会再用这样的方式来做，毕竟、啊哦、这个我是在公司、哦、那公司有一定的成本，这个 也必须要跟各位讲清楚、哦、如果是我个人当然就比较无所谓，这样好吗？好，那这个就是今天的一个重点、哦、我就整理出来放在这个部分，那剩下的、哦、就是盘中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哦、那你只要有提问我一定都是抓紧第一时间回答你，除非说我正好有事在忙，或者是说手上有要回答的问题很多，那可能就需要各位就稍微等一下，这样好吗？哦，那我尽量就是怎么样，使命必达，有问必回，这样好吧？好，今天就先到这边，祝各位一切都顺心如意哈、哦，一周新的开始，好、哦，大家都把握机会赚钱，这样好吗？谢谢各位。